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刘英燕牧师。5月11日，经文记载在士世记20章24到48节。很有意思的上帝，您的意思是？我们 RPG 祷告的经句记载在罗马书11章33跟36节。上帝的恩典多么丰富，他的智慧和知识多么深奥，谁能解释他的决断呢？谁能探测他的道路呢？第36节说，因为万物都处置他，借着他，归于他，愿荣耀归于上帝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中国人的文字真的是很有意思。我们有听过这样的对话吗？你只给我这么一点钱是什么意思？如果你只是想给我一点意思，那么你就太不够意思了。哇，真不知道大家能不能明白所有的意思呢？能不能搞得懂人的意思呢？因为若搞不懂人的意思，可能吃亏或错过什么。我们身为基督徒，我们搞不懂人的意思，那还是小意思。若是搞不懂上帝的意思，哇，那可就是大意思，那就是大事情了。不只是错过什么，有可能更是把小事情、小意思给搞大了，给变成是大麻烦了。我们看到今天的经文其实是延续昨天，我们看到以色列人真的是开始荒腔走板，到我们不知道该怎么说。这位神，这位上帝也真的是很有意思，一直任凭以色列人失败，只等到以色列人失败了2次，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不应该不问神就开战。神反而要他们继续打，并且应许要把便雅悯人交在他们手里，好像神透过战败来教导以色列人要尊重神。但便雅悯人的罪恶也是必须惩罚的，所以第3回合神就让以色列人打胜仗。这位上帝，他总是知道他的百姓在想些什么。我们看到今天的经文一开始就进入到他们第2次进攻便雅悯的军队。便雅悯人再次出来，他们征战了一番，杀了18000多名受过训练的以色列兵。所有以色列人都到伯特利哀哭，坐在上主面前，一直到晚上都不吃东西。他们在上主面前献上平安祭和烧化祭。那时，上帝的约柜在伯特利，亚伦的孙子以利亚撒的儿子菲尼哈侍立在约柜前。人民求问上主，我们该不该再去攻打我们的同胞便雅悯呢？或者就此罢休呢？上主回答说，去攻打，明天我要把他们交在你手里。于是以色列人安排一些兵士埋伏在基比亚周围。第3天，他们进攻便雅悯军队，像前2次一样，对着城的方向列阵。便雅悯人出来应战，被以色列人诱离了城。便雅悯人跟以往一样，在伯特利和基比亚路上的空旷地带来杀了一些以色列人，大约30名。便雅悯人说，我们像以前一样击败他们了。于是以色列人已经计划好，以撤退诱他们离开城，到大路上去。因此，当以色列人的军队主力撤回巴利他玛重整队伍的时候，埋伏在基比亚
的地方，四周的人突然从城四围的石头地冲出来，有1万多名特别从全以色列精选出来的人攻打基比亚，战事激烈。便雅悯人还不知道他们就要被消灭了。上主把便雅悯支派交在以色列人手中，那一天以色列人杀了仇敌25100名。便雅悯人知道自己打败了，以色列人得胜了。以色列人的主力从便雅悯人面前撤退，因为他们信任那些埋伏在基比亚四周的人。这些人迅速冲向基比亚，分散在城里，把城里的人全杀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看到这里实在是心很痛，实在没办法再看下去，因为我们看到竟然自己的弟兄杀自己的弟兄，原来都是属神的选民，但他们却是一致的心志，要灭掉自己的同胞便雅悯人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上主心一定很痛，比我们更痛。这一群他的选民，不是才跟他们立约吗？何以他们今天竟然这样对待自己的同胞呢？我们的主真的是很有意识的想要来教导这一群他所属的子民，要告诉他们要怎么样子面对神的管教。我们看到从第29节起记述2件事情，29到35节讲了战争，他们用伏兵之计得胜。第36到最后48，也是我们刚才不忍心再读下去的，就是他们如何来残忍的杀自己的弟兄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为什么不以神为神，又有强烈的宗教的灵，让他们去祷告，用全力去做不应该做的事情呢？亲爱弟兄姐妹，从今天的这一段的经节里面，我们真的是要来思考，我们真的要反省，我们要用我们的权利去做神要我们做的事情，我们要有神，我们要听神。而我们看到这一段经文，以色列人他们兴起大会，却是屠杀自己的弟兄。恳求神来帮助我们，让我们学习一件事情用不对的方式去处理，会把事情弄得更大。这原来是一个利未人把他的妾切成12块，这么残忍的事情，为何以色列人不追讨他这个罪呢？为何又有12个人肯热心的帮他把尸身分送到12个支派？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世代呢？以色列人真的是病了。亲爱弟兄姐妹，我们这个世代呢？我们这个世代跟他们，其实我们也是差不多的。我们看到报章杂志所翻开的，我们常常容易去指责别人，但其实我们自己也好不到哪里去。愿我们真的是可以来反省我们自己，我们收起去指责别人的指头，我们要反省。还有，我们不随众，好像比较多的人决定，好像就是对的。错，我们要跟随的是神，我们要跟随的是上帝的教会，不论别人怎么做，我们的一心一意就只有跟随神，跟随神就对了，好不好？今天的经文再次提醒我们，在这个疫情当中，真的有很多的消息，我们真的不知道该如何，但我们的神是很有意识的，他的意思是要我们紧紧跟随神。我们看到以色列支派的军队连败2天，但是他们仍然对神是有信心，他们没有灰心，他们知道
自己错，他们要紧紧求问神。我们来思考一下，目前台湾疫情这么严重情况下，神要让我们的教会怎么样去面对这样的困境，我们自己也面临这样子的困惑跟困境。我愿意对神有信心，并紧紧来求问神吗？愿我们在这个关卡中，我们谦卑下来，我们回转归向神，求神来帮助我们，就像神曾经帮助他的子民，那愿意回转归向神的子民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慈悲爱我们的主，求你来赦免我们常常自以为是，而我们常常祷告却也不听你的话，我们就任意而为。我们做错了以后，主，我们懊悔，主，你听见我们懊悔的声音。尤其是主，我们有时候对我们最亲的家人，我们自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真的没有那个从神来真理里的爱。恳求你赦免，也恳求你来光照我们，好让我们更明白主你的心意。我们不要任意妄为，去做那仇敌要我们做的事，我们要一心一心一意跟随你，我们能够明白你的旨意，而且愿意行出主你旨意里面那个使我们生命可以被炼净的道路。因为主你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，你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。谢谢主你带领管教我们，我们这样祈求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英言牧师祝福您，我们今天活出主旨意里面的那个美好，要带领我们能够得胜有余。我们明天见。